欢迎收看热门手游排行榜第三期。本期我们第一名给到的是这一款仙侠手游，在国产手游还在1999屯垦变异的时候，它站了出来，完美诠释了什么才叫真正的国风手游。游戏采用了 Unreal Engine 4引擎打造，游戏画面媲美家用主机品质，除此之外还拥有900万平无风地图，让玩家切身体验武侠世界的魅力。玩家除了可以联手挑战世界怪物外，还可以组建自己的帮派，与兄弟们共同解决武林上的快意恩仇。后续更加开发300对300的国战系统。深爱热血战斗的你，还有不加入的理由吗？